布莱泽，加油！好的，布莱泽，我一定会全力以赴的。彩虹卡加奇，放马过来吧，让你知道布莱泽的厉害。僕らが積む果てない旅を今日も今度を狂わせ確かめてるこらの野望さに答えてくれた君の心に触れなかった。准备粘土捏怪兽彩虹卡加奇。赛罗，训练告一段落，你一定没有问题的。我相信这一次一定可以战胜塔尔塔洛斯的。准备粘土捏塔尔塔洛斯。赛罗，你知不知道迪亚波罗在哪里呀？我刚刚还看到他跟塔尔塔洛斯在一起呢，你找他干嘛？我要为师父报仇。准备粘土捏迪亚波罗。